小仙女，不要死你！自己多招人不知道啊？招到你了吗？别走嘛，说了一起交个朋友嘛，替你做做。放开，放开！你他妈谁啊？你他妈找干！找吃的需要穿那么漂亮吗？不行吗？你连这都要管？自己多招人不知道啊？那我招到你了吗？是流星雨冷后下坠，冬天做的梦太易碎，蝉鸣声感受一下不就知道了。沉醉，光透过我指尖消退。郑书意，谁呀？郑书意，你给我下来！你不要老在我面前晃来晃去的，我死了还不理我，不要你。书意，听话。下来，我不下，除非你哄我。仙女，来，慢慢下来，来我这儿好不好？郑书意，小仙女，拉黑狂，我讨厌你，讨厌你不理我，讨厌你缺失心肠，不要死你！石燕，你放他下来，你这是乘人之危，给不了他想要的，就离他远点。郑书意他想要什么，我有的我都会给他，我没有的也会想办法给他，但无论他想要什么，都只会想从我这儿得到。